这边风雨也太大了吧！到澎湖露营，却遇上台风天暴风雨，饥饿团队风雨无阻，但是淋得一身狼狈。我们现在这样根本就是在暴风圈边那里是，看啊，对啊，那里啊，哇，我的妈呀，我们好像在拍灾难片哦。我们现在这边的风真的很大，雨打到会痛哎。跳岛大作战必须要找到4个民众在跨海大桥前跟他们一起玩跳跃拍照，疯狂宇宙的真的是强人所难。等一下，我看到一台车，我先拦一下。你们下车陪我们拍照可以吗？哦，不行啊，不愿意啊。哦，因为我们这边也不好讲话，这个一直啪哦，走了。对啊 ，OK。所有安排好的游戏都得临时改变，录影非常辛苦，饥饿三帅也淋得全身湿透透。但他们说遇水则发啦，现场实境的状况就像带着大家到处旅游，可以感同身受。记者综合报道。